之前都是宋爷爷给宝家创造千奇百怪的小零食，例如大碗冷面、冰镇竹子奶茶，而现在盛熙阿姨成为宝家第一责任饲养员后，也逐渐开始展现自己的才华。盛熙阿姨的艺术感和宋爷爷不分上下。昨天盛熙阿姨和江爷爷一起值班，盛熙阿姨先是和江爷爷一起给姐妹俩送来了雕刻成鲜花样式的胡萝卜，姐妹俩现在的牙口越来越好，而且味蕾也比之前更加丰富了。对于胡萝卜和竹笋，不会吃2口就扔掉了，开始懂得细嚼慢咽，仔细品尝了。一会儿姐妹俩吃饱，看到姨母和爷爷走了，便一起爬到小树上睡觉去了。一会儿看到姐妹俩睡着了，盛熙姨母和江爷爷又悄悄回来了，给小亭子上又放置了新的竹笋和胡萝卜，这一份是给爱宝准备的。而旁边的小木床上还放置了一份水果沙拉，里面有许多的竹笋和胡萝卜，而碗则是用纯净水进行冰冻而成的，这样就算爱宝到时给碗啃碎了也不会受伤。爱宝从室内园区回来后，一下就被姨母和爷爷制作的沙拉碗给吸引了注意，爱宝凑上前直接开吃。由于碗是用冰制作的，爱宝在拿取里面的竹笋时，真的不小心给冰碗啃碎了。爱宝被碗碎掉的声音吓了一跳，不过这点惊吓不算什么，依旧阻挡不了爱宝对沙拉碗的喜爱。不过之后，爱宝在拿取碗里面的竹笋和胡萝卜时，明显变得小心起来，不再用嘴直接接触，而是用手慢慢将其拿出来，然后用手拿着吃。宝家的每个成员都是有些智慧在身上的，爱宝只是经历了一次惊吓，就懂得了要用手去吃东西，而且这样吃东西既不会弄坏冰碗，也不会让自己受到惊吓，更不会受伤，这让场外观看的游客们不禁赞叹道：爱宝的聪明和智慧真的宛如人类一般。很快，爱宝便将碗里的竹笋块和胡萝卜块都吃完了。爱宝看到碗里面空了，用手对着冰碗揉了一下，像是在说姨母的沙拉碗真不错，就是量有点少。不过爱宝并没有将冰碗破坏掉，而是小心翼翼地绕开冰碗，走向了一旁的竹笋和竹子旁。爱宝这优雅的模样，最后又让姨姨们忍不住发出了耶波耶波的声音。今天姐妹俩下班时又跟爷爷耍上赖皮了，就在宋爷爷走到门口，竟等姐妹俩跟着妈妈回家时，姐妹俩却在园区无动于衷。当临近下班时，爱宝正坐在小亭子上吃竹子，一边吃着竹子，一边时不时的回头看向通道门口。因为爱宝的生物钟已经感觉到了通道门马上就要为自己打开了。很快，爱宝停下了手里的竹子，爱宝转头静静地看着通道门完全打开，然后缓缓走下小亭子，向通道门口走去。爱宝不慌不忙的迈着优雅的步伐走进了通道门。按照老规矩，爷爷们给通道门里放置了竹笋，爱宝会坐在通道门口，一边吃竹笋，一边等姐妹俩进来。不过此时，瑞宝和辉宝，一个在小亭子上，一个在小树上，都在假装自己没有看到通道门打开。此时的姐妹俩内心戏很是丰富，就这样躺在自己的舒适区，也不乱跑，像是故意在等待爷爷来抱自己回家。毕竟姐妹俩自从自己自主回家后，已经好久没有享受爷爷的抱抱了。此时就看爷爷和姐妹俩谁先能耗过谁。很快结果就出来了，宋爷爷率先认输，走过来先将小亭子上的辉宝抱了下来。不过爷爷没有直接将辉宝抱回家，而是给辉宝放在了通道门口前，打算让辉宝自己走过去。辉宝坐在原地愣了一下，心想：爷爷，你就差这2步路啊，直接给我抱回家多好啊，还要我自己走。就这样，辉宝一边走一边小声嘀咕着，走回了家。辉宝走进通道门后，宋爷爷立马给通道门关上，然后来到园区抱瑞宝。瑞宝这里又跟爷爷抗衡上了。瑞宝此时表现出了自己不想下树的样子，还趁爷爷把手放在自己嘴边时，一口咬了上去。瑞宝想让爷爷懂得放弃，但是今天宋3岁并不想认输，而瑞宝的这一口也没让宋3岁打消接瑞宝回家的念头。就在宋爷爷不断的努力下，终于给瑞宝推下了小树。瑞宝下树后，宋爷爷便轻松多了。同样的，宋爷爷将瑞宝抱起后，也没有直接抱回家，也是和辉宝一样放在了门口，想让瑞宝自己走回去。给瑞宝放下后，宋爷爷一开门，非但瑞宝没进去，辉宝又趁机跑了出来。原来辉宝一直都在门口守着，没有往里走。姐妹俩就这样趁机跑回了园区。宋爷爷尴尬的再次走回园区，重新将姐妹俩放到了通道门口。此时的爱宝都看不下去了，爱宝走出园区，替奶爸回了家。周江爷爷被迫营业的视频又来了。现在江爷爷的节目虽然暂停了，但是总是会在每周盛熙阿姨的视频中以特邀嘉宾的身份出现。此时园区还没到营业时间，这个时间里，江爷爷来到园区，先是给园区的小花小草进行了打理。打理完园区的花宝和草宝后，到了送姐妹俩上学的时间了。现在瑞宝和辉宝开始出现厌学的现象，每次出门都需要爷爷或姨母们一点一点的送到门口才行。
这周瑞宝的体重已经突破60斤了，而辉宝这里突破了70斤。瑞宝走出门后，辉宝这里直接堵在了门口，不过下一秒就被开车上的江爷爷给滚了出来。一心不想出门的辉宝赖在门口不走了，就算被爷爷强行带走，还是会爬回来。盛熙阿姨走上前拍摄辉宝这耍赖皮的样子，而此时的瑞宝出门后来到了小树旁，自己又补了一觉。辉宝这里自己在通道门口折腾了一会儿后，也来到了树上。姐妹俩今天难得的和谐，这有爱的画面，盛熙阿姨当然要出来记录一下。姐妹俩今天镜头感满满，凑到盛熙阿姨的相机前，和镜头前的姨姨们打招呼。瑞宝这里还想给自己来个特写，想要接过姨母的相机自己拿着，而盛熙姨母也是一个敢要一个敢给。盛熙姨母给相机放到了瑞宝的手里，瑞宝接过相机来后，就给了相机一口，给自己的嘴巴来了个特写。另外，上周有一看到了爱宝吃剩饭的画面，这周在盛熙姨母的视频中，终于知道了剩饭制造者是谁，那就是辉宝。辉宝现在吃竹笋很是熟练，不过一根竹笋，辉宝只吃1/3，另外的2/3全给浪费了。而爱宝这里，那天回到室内时，一下就看到了辉宝吃剩的竹笋，一向不会浪费食物的爱宝，便将辉宝剩下的竹笋全部帮他吃掉。辉宝抱着小亭子腿，看着打开的通道门，思考着要不要回去。现在园区就只剩瑞宝和爱宝了。辉宝早已经回家，躺着吃小苹果去了。江爷爷这时来到园区，跟瑞宝商量着回家的条件。瑞宝跟爷爷玩着欲擒故纵，就看谁最后忍不住妥协。江爷爷妥协，瑞宝就会有额外的小苹果吃，最差就算没小苹果，也会被爷爷抱回去。而瑞宝妥协，将是什么也没有。好在最后结果是江爷爷先妥协了，江爷爷给瑞宝从小亭子上抱下来，不过没有小苹果，而是给瑞宝抱到了通道门口。瑞宝被抱到通道门口后，这才往家走去。而辉宝这里在下班时就没有这么麻烦，辉宝这里在下班点时早迫不及待的想回去了。辉宝从妈妈和姐姐身边离开，想着爷爷什么时候给自己开门。辉宝走着走着来到了小树的爬架上，爬到一半发现自己怎么来这儿了，这不影响自己下班回家吗？辉宝赶紧从上面下来，但此时离下班还有几分钟，辉宝需要再坚持一会儿。江爷爷这时给辉宝送来了根竹子，让辉宝打发时间。虽然这几分钟对爷爷们来说并不算是什么，但对于排队1个小时只能观看5分钟的姨姨们来说则是宝贵的。所以江爷爷让辉宝再坚持一下。不过等下班时间到了时，江爷爷立马就给通道门打开了。辉宝看到门开了，接着就回家了，根本没有去管妹妹和妈妈。而爱宝这里就一直在睡觉，而隔壁的乐宝依旧是默契的陪伴着爱宝。爱宝不回家，乐宝也不会回家。乐宝还在小亭子上看来是有人在背后说乐宝坏话，例如乐宝下班点到了，也不知道回家这类的。